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奶爸。嗓子痒痒的，老想咳嗽是怎么回事？如果您的嗓子痒痒的，老想咳嗽，有可能是以下几种原因导致的。您可能是患了慢性咽炎，也是一种由慢性反复感染引起的咽部病变，主要表现为咽部黏膜发炎，导致嗓子干痒、刺激性咳嗽。您可以服用一些保健品，比如胖大海、金嗓子等，多喝温水。避免一些刺激性的食物，以及要避免吸烟饮酒。第二，您可能患了反流性食管炎，这是一种由胃酸反流到食管和咽喉部引起的疾病，主要表现为喉部灼热、疼痛、干痒、咳嗽等等。您可以注意饮食习惯，避免暴饮暴食或者睡前进食。睡觉时呢，要适当抬高枕头，减少胃酸反流的机会。您可以服用一些抑制胃酸分泌或促进胃动力的药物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您可能患上了上呼吸道感染，这是一种由病毒或者细菌引起的呼吸道疾病，主要表现为发热、流涕、打喷嚏、咽痛、咳嗽等等。这个时候您要多休息，多喝水，服用一些解热镇痛和抗生素类药物。如果您的咳嗽持续7到10天不见好转，或者伴有高烧、胸闷、气短、血痰等严重症状，请及时就医检查，以免延误治疗。那么祝您早日康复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，我是奶爸，咱们下期再见。